连驴都可以发现不是这个不正常，是吧？要是个人坐在他背上，肯定是这个阿凡提的小毛驴啊！阿凡提与他的小毛驴，俩人还亲亲热热的，是吧？还得那个，还得要舔一舔他，是吧？用脑袋蹭一蹭他，但这明显的不是阿凡提与小毛驴啊！这个驴感觉是太异常了，连驴都感觉有异常，人。能感觉没异常吗？人能还感觉相安无事吗？还有那些个跳出来那种鬼魅式舞蹈的，发的过疯是吧？那个人跳舞是这样跳，我天哪！我也不知道是摆拍的还就是那样子。我们再看一遍，连驴都觉得不正常。我的天神！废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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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残了，残了，残了！